翻开156页，大家一起把这2段念完。我们今天就上这2段哦，就够下礼拜就可以进入流年了。算疑问就解决，大家拢无疑问啊。定位就定位。定位啊。对，来回气。善知识，读者无何事，念者念何物？读者无二相，无诸尘劳之心；念者念真如本性。真如即是念之体，念即是真如之用。真如自性起念，非眼耳鼻舌能念。真如有性，所以起念。真如若无，眼耳色身，当时即坏。善知识，真如自性起念，六根虽有见闻觉知，不染万境，而真性常自在。故今云：人善分别诸法相，于第一义而不动。好，因为候选上是没有上，所以要再衔接哈，什么叫念？有没有各位前要先分享的？还是要先听后学讲？啊？给他吃吃亏啦。他满满的龟，尽量抓它。尽量挖吧哈，尽量挖饱哈。这个上次讲的哈，无住为本，无相为体，无念为宗，这个一定要非常清楚哈。这讲的就是我们的三宝，就是这3个。玄关就是无住，我们的口诀就是无念，我们的合同就是无相。三者是一。自性本体里面本来就是无住、无相、无念，但是他告诉我们哈，善知识无者，什么叫无哈？无何事呢？念者念何物呢？无者无二相，无诸尘劳之心。什么叫无二相？哈，这里有解释哈，就是没有是非善恶美丑的执着之相，叫做没有二相，就是绝对之相，就是实相。实相就是绝对的，绝对值就是说没有对待，没有一个高就不会有一个低，没有一个美就不会有一个丑，没有一个对就不会有一个错。那这个叫做无二相。那无诸尘劳之心，我们人在人世间每天吃饭、睡觉、工作、讲话、做事情，这些都叫尘劳。专代只用尘劳。但是我们心里面并不会因为这些尘劳而让你产生一个什么这些心起来，叫做无诸尘劳之心，永远都在于什么？真如本性里面。所以他说念者念真如本性哈。你看哈，它下面有解哈，真如是念之体，念即是真如之用哈。那念真如本性是什么？念之体，很好玩哦。再看一次哦哈，念是什么？念真如本性，真如是念之体，念是真如之用。那我们要念什么？念之体嘛。我们的念的产生的那个本体，就是真如本性。那真如本性到底是什么？很难去体悟到它。但是他说真如自性起念，非眼耳鼻舌能念。真如有性，所以起念。真如若无，眼耳色身当时即坏。讲
讲白一点，就是说，我们性在人在，性去人往。你人眼睛可以看，耳朵能听，有意识体，是因为你有一个灵，这个叫自性本体，你来的。无专物件，跟你无尴尬，也没有这些东西啊。但是它的念起的念是什么？非眼耳鼻舌能念。真如自性起念，非眼耳鼻舌能念。也就是说，我把这个呕出来，耳朵把它割掉，嘴巴把它拿出来，这些东西不起作用啊。我把这个呕起来，这里把这里不好嘛。这颗眼珠不会看，我耳朵刮下来，这个耳也不能听；我嘴巴挖下来，这个嘴巴不能说。所以重点是在于你内在的那个真如本性在起作用。念起个眼的看，耳的听，嘴巴的说，都是因为你的真如本性起作用，不是你的眼睛起作用了，你的耳朵起作用了，你的嘴巴起作用了，要分清楚哦。所以他说，善知识，真如自性起念，六根虽有见闻觉知不染万境，而自真性常在。这个很难。我们真如自性起念，一定会起念，因为我们有什么？有六根，我们有眼、耳、鼻、舌、身、意这六根，所以一定会起念。起念的时候会产生一个见，有见到，有闻到，有感觉，有知道，叫见闻觉知。但是要不染万境，不会把心。又回归前面，不会把心住在那上面，看到的相要感到无相，起的念要感到无念，安在真性常之在，常恒常存在的发挥它的功用，而不是用你的眼识、耳识、鼻识、舌识、心意识眼、耳、鼻、舌、身、意这六个意识在作用。所以经云能善分别诸法相于第一义而不动，这一句是非常非常重要，非常非常的重要，但是非常非常难解释。我相信刚才后学念的这一堆大概应该是有听没有懂，而且也不晓得后学在念什么。真正的经没有办法解释。就是这个意思。那为了要解释而解释，所以后学的东西大家就参考，不要把它当作真实，一定是这样子的解这是后学的见解而已，个人的见解就是到这样。所以怎么样去解释这个能善分别诸法相于第一义而不动其实讲白一点我们人在看一个人的时候，你有没有办法抛开一切的对待分别，只有存在一种叫做自性的起用的心意？再讲白一点，你能不能客观一点？我们是不是都很主观？这一个人跟我们对待的时候，那就主观的去分别这个人是我喜欢跟不喜欢，这个人是我看得上眼看不上眼。所以去分别他说的话，他做的事，这就是不对。我们有没有办法看到他的本质？他的本质是什么？第一义而不动。他的佛心如如不动，是因为你的佛心如如不动，才有办法去看到他的如如不动。如果我们用眼睛去判断这个人，用我们的意识去判断这个人，用我们的价值观去判断这个人，你看不见他的佛心。你看到的是他的假象，这个人的相是什么好理？所以我们在因为今天只要讲解这一整个所以大家就是或许只会琢磨在这一页，说到底无恶相、无诸尘劳之心。我们在做任何事情的时候，有办法做到说。这种事情不会去执着在它是对
想法在里面。那这个时候就会有对待值，有我就会有你，这两个绝对不能沟通。人跟人之间沟通不了，就是因为起了我，永远无法沟通，因为我们站的角度都不同。那无诸尘劳之心，人家说人在世间不沾红尘多困难。你讲人在人在生活，人在江湖身不由己。这无诸尘劳之心很难哎。在佛堂很清净啊。等你处理了，刚刚那个一全部都回来啊！怎么说有办法到无诸尘劳之心？而且我们还会怎么样？有时候在意的人敢咱批评，咱得在意哦；不在意的人敢咱批评，咱连都不在意哦。有没有这种感觉？越在意的人跟我们说的话，我们会越在意。越不在意的人，你反而越放得开，放得下。所以其实有诸尘劳很好。你在尘劳之中，你才知影讲，这个是我在意的人，我执着的事情，我才能够去判断我自己在不在意的，执不执着，真的有没有放下。所以这个东西都是在外面的一切的一个尘劳之境，就是在应对你内心里面的状态有没有办法达到真正的一个清净。那念真如本性，一定要起念，不能玩空。他在这里强调哦，念一定要念真如本性。所以试问我们每一个人的程度，有办法达到真正的清净念起用吗？很难。真如本性起用的念吗？很难，所以一定要念一个东西叫做什么？人家佛教讲爱两回，阿难两无是真言，一定要有念，不然你不是玩空，就是妄念。一定要起一个念，叫做正念、清净念。三念二六时中，一定要有这种念。这个念能够自主你的妄心，那种心猿意马。所以念真如本性，真如是念之体。什么叫真如？他这里讲哦，真实不虚，常而不变，叫真如，也就是真相如此。我们看到的是真相吗？或许常讲哦，在马来西亚的时候常讲，我们这个人两个人会起冲突，这个事件会起来，你看到的现象，你以为是真相，不是？他们两个，一个人一定有一个人叫做加害者，一个人叫受害者，一个人欺负一个人啊，你看到的现象是安尼，你认为这个是一个真相？啊，事实上的真相，如果我们把它往前推。上一辈子，被害人有时候是加害人，加害人有时候是被害人，对不？那真相是什么？到底你要以现在这一个现象来算，还是要以过去那个现象再加进来算，还是要再往前推，再往前推？那真相是什么？真相只有一件事，真相就是说，其实都是佛，但他起了妄。他用他的分别意识体在做事情，用他的执着，用他的妄念在做事情，所以才起了冲突，才造了因果。那我们怎么样去看到他的本体？有没有办法抽离呀？很重要。我们离生灭哈，之前讲过哈，般若品第二品里面有讲到一个离，离开那个离。你有没有当下这个现况发生的时候，这个事件本身主角是你哦，你有办法抽离那个现状的态度里面，你有办法抽离出来看一看我的态度是什么？我们在看电视都很轻松哦，你知道看完啊看悲剧你可以跟着哭，看喜剧跟着笑，
但你看我的电视关掉，你知道说刚才是一场戏，对不对？你不会把它当真啊。但如果人生的主角是你的时候，你刚笑完，你刚哭完，那个东西还在，不屌就不稳，你抽离不了，因为有我就没办法抽离，那烦恼就不断。我们就是这样子，我们没有办法真如本性这个本体起作用，起作用的念头才是一个正确的念。如果我们都是用一些妄念在做，你根本不知道，你会掉也懒对，你会深陷在泥中。人家说你深陷在你自己框框里面，这是我们自己制造出来的一个现象。如果我们把自己丢到电视机里面的男主角的时候，你就会觉得说啊，很可笑，我在演戏而已。人生是一场戏啊，你看电视很轻松啊，很清楚啊，很明白啊。但人生的主角是我们的时候，却很不清楚，很不明白你现在在这里在干什么。所以这个叫做真如自性起念，非眼耳鼻舌能念。这一次再讲一次真如自性起念的时候，那个绝对的本体起念，它是一个能的作用，本能的作用，它所产生的有一个能跟一个所。这个能产生的一个心量跟所产生的一个心量绝对值里面是一个清净，但我们是怎样眼耳鼻舌去控制自己的心念，主人换人做了。所以真如有性这个刚才讲了，真如有性所以起念，真如若无眼耳舌身当时即坏。所以我们有时候要去知道就是如果后学告诉你们后学比喻这个杯子如果不跟你们讲里面是什么，你们是不是用猜的？还对可能是什么？很多种状况，每个人的想法不同，答案不同，但它的本质是什么？有没有办法知道？就像咱看每一个人，形形色色对无？刘主席是刘主席，许乾显是做迄落防护的，咱赵讲师是做什么？你看到的是这个形形色色的星球，我们从外观去判断这个东西。这个可每一个人看的角度不同，或许我看到的刘讲师是什么，跟小美去看到的刘讲师是什么，答案会不一样嘛？因为咱的判断值不同，但我们两个怎么样子看到它的本质？是你要先明白你的本质是什么，你才看得到人家的本质。不然你永远看到就是刘讲师他塑造的外在这个东西是怎么样透过你内心的真如自性启用，你才有办法去看到这个人的本质是什么。这个人本质是什么？我来，就是佛。但我们没有办法，他都直接去看到什么印象，印象先启用，再来是什么？我们自己的判断力去启用它，不是用你的本质心去启用，去看到这个人。所以，后学在马来西亚的一个经验，在对成全道经的时候，后学不会去分这个人的程度比较高，还是说这个人是被贬低的那个不起眼的，人家不想去理会他的。在对应的时候，其实他讲什么，后学都没有听进去的。或许，你如果100个人来跟你讲他的心事，你100件事情都要记得，我的脑容量会爆掉，不可能记得。那这样子，他在丢垃圾的不能讲丢垃圾，他在分享的过程里面，其实他讲什么事，后学不记得。后学是只是在一个状态里面，是告诉他说，我的本心
心有没有办法拿出来跟你的本心相对应？这样子你才有办法去知道他在想什么，不是在话语上的什么，而是真的揭露他自己内心里面他说的是什么。也就是说，怎么样能够不染万境而真性常自在？你不染万境，当然就常自在了。但是讲到就简单的哦，我现在很自在，我现在是什么样很自在都不影响，那个很难。所以观自在菩萨的那个，他教我们第一个功课哈，《心经》的第一句话的第一句话就是一个入门的功课，说你观自在菩萨，观哪里？观你自在本心的那菩萨，我给你观啊，不是观察外面的现象，也不是观察内部的现象。你有没有办法时常落的那个观，就是在你的自信上，这样子，你才能够清清楚楚明白我现在是在自在还是不自在？你有没有染上万境？所以。他说：“经云，能善分别诸法相于第一而不动。”哈，我们看注解，能善分别有3种状态：第一个自性分别，第二个嫉妒分别，第三个随念分别。这里讲他说第2种分别了哈。或许有查一下啦哈，或许确实也是看不懂的，查一下国学大词典哈，讲到底前面就是自性分别、嫉妒分别、随念分别哈。不然我们不了解什么叫分别，你就不了解什么叫第一动。什么叫分别？哈，自性分别就是说，这样有看到在动哦，眼睛大家都有看到，这个明亮，有眼睛就看得到对吧？啊，有自信就看得到对吧？所以自信起的一个用眼睛去看。这个分别，你知道这个什么色？红色，这个自性分别，懂意思吗？自信里面结合了眼睛、耳朵会听到一个声音，叫做原来是在讲话，讲了什么话？叫自性分别。自信会产生一个分别，说我现在颜色是什么，看到什么，这个叫本能。自信的分别里面就有这个。再来是什么？嫉妒的分别，就是说现在有产生一件事件。事件的时候，你要经过思考，我要怎么处理？起了那个心念，叫做嫉妒分别。那几件事情来了，现象产生了，我们脑袋会去分，脑袋会去思考，说今晚爱不要处理？现在这个心情是什么？这个东西叫嫉妒分别。那随念分别是什么？已经发生的过去你经历的事情，你再把它调出来。过去的经验值告诉我们，所以我拿出来分析，我来分别它，把这件事怎么做。但是这些都叫分别。你看哦，能善分别诸法相，一共也是属于第2种哦，不管它属于哪一种哦。能善分别，善是什么？能是本能哦，我们本能就能够分别，但是要善分别。善分别是这样，会利用你这个分别的作用，不是讲当作公公哦，啊，这是啥？啊，红色跟化我，这就不是哦，真的懂它的意思，会用，但要善用它，而不是欧北用。我们眼睛可以看，也可以不看什么，你感觉爱清楚，可以听什么，不该听什么，你要很清楚。这种叫善分别，诸法相，一切的现象都叫做现象，它会产生，一定会有不见的时候。就像我声音一出来，会有声音不见的时候，就是有一个生，就有一个熄灭，这叫法相。分别这些法相，你会知道一切法相叫做虚假。所以你在你的第一义
也就是你的自性本体上是不没有动摇，你只是起了一个用，叫做分别。但后面会讲分别亦非义，不是意识是真的起那个作用，用我们自性本体去起作用。讲这个比较深但是或许要讲的意思就是说我们怎么运用在我们生活中？现在事情发生的时候，你有办法先客观，各位年轻朋友，当一件事情发生在自己身上的时候，你有没有办法先学会客观去判断事情的对跟不对？还是说主观意识到说就是坚持自己的角度，坚持自己的看法，又不行，这很容易事情不会做得成功。当一件事情发生的时候，我们怎么去处理它？是因为你知道这个是假象，你很清楚但是代志要处理你知道是假，这个人侮辱了我，骂了我，你知道这是假，你有办法先这样处理。你客观的去看到，比如说我骂了国法，国法要先客观的抽离出点然是骂国法这个人，我不是国法。先客观的抽离，你才不会掉下来。你想要好吗？我心情就坏，我就不准，我没有办法再听下去任何的一些话。你有办法先抽离你自己，不在那个位置、那个执着上的时候，你才有办法去分析说，这个人骂你的东西里面有没有它的含义，有没有要我学习的东西。我连有动作功能在干嘛骂你啊？这样子的时候，不对改，没有不对更不用改，对不？唔对，伊若念真正咱唔对，咱就改。但念的东西里面没有不对，我们没有不对的地方，那就是那更不需要理会，所以这个东西就自然就放下。这个本来就会不见。升起一件事情，会因为经过不管有没有处理，这个东西就是会不见。但是我们会怎样？把那个东西一直放在心里面。3年前你骂我的事，3年前怎么样，我怎么样，这个东西一直还在。这个就是我们的执着了。掉你就啊，就是说我们没有办法让自己解开自己的心结，然后再捆一圈，再捆一圈，把自己绑得越紧。所以我们要先清楚怎么用在生活中。第一就是说，你有没有办法先不执着，不要去分别说这个人对我的态度是刻意还是恶意还是怎样，就是因为你内心有缺一个东西要学习，他才需要这样对待。我需要对待你，他不需要产生这个事件，就是因为你内心里面有个状态必须要去学习，必须要去克服，必须要去解决，它才会产生这个现象。那我们要会去那个怎么讲？真的刚才的所谓的修持刚才赵老师开头就先跟我们提了，到底什么叫明心见性、存心养性、修身练性？修心练性你先明白你心念的产生是什么，你现在在想什么，你存的心念是什么，清清楚楚明白，不是去明白别人不用明白别人，明白自己就好。你有办法先明白自己，我现在的起的这个念，到底是好还是不好？我存的这个心，我做这件事的存心是什么？是想要人家夸赞，还是我是自然而然去做？还是我内心里面有要一个什么？有的人要功德，有的人要什么不一样这个存的那个心是什么？你自己才清楚。你先明白你自己心里面在想什么，你存的心是什么，再来矫正说，原来我的心要像明心一样这样的清净，就像镜子一样。镜子镜子的功用，镜子的用是怎样？如
如果这个镜子产生先经过这个杯，照了这个杯子之后，它一定不会执着在上面。如果我把它拿开，这个东西就不见了，镜子里面的现象就不见了。但我们的心不会这样，那你心怎样？这物件照应上来了，其实事情都走了，东西都拿开了，我们的影子还在，把那个影子还当真的事情来办。其实我们的真心是怎样？我们的真心是过来有东西反射给你，走了这个东西不见，就这如如不动，恢复到原本清净，会跟咱的真心。啊，咱的妄心就是，物件你买，连物件都走啊，你还把那个影像残留抓住不放，这就不对。所以我们要先清楚明白，先自己明白说，我们这么大了，有没有办法清楚说自己了解自己在想什么？自己很了解自己，说我起个这个心念，我到底在做什么？我到底要做什么？你每一次的检视自己的时候，你才有办法校正不对的邪念，校正成正的；恶的转成善的。如果你不去检视自己，你根本不知道你是善恶，你是正邪，你都搞不清楚的。那你活100岁、200岁都一样，比你赶快。先明白你自己，明白自己的妄心就是这样会动，是因为你的真本体如如不动。那个本身的那个变镜，像镜子一样，那个真如本体，它是没有动摇，它只是起一个作用，火力反射。但我们会怎样？把它产生的影像抓住不放，对不对？这是起作用嘛？我们现在眼睛虽然看不到万里长城，你脑袋也可以出现万里长城。我现在又换一个画面，我想请各位想一下月球，又产生月球，对不对？现在这个月球又推掉，我想一个那个金字塔，我捏一个金字塔让你们想，你们要想一个金字塔出现。如果这些东西都是真，脑袋装不下。这些东西都是假，而且会怎样？随时不见，随时不见，你才能出现第二项，对不？你拿金字塔出现，搁想一下，搁想一下，万里长城，要重叠，啊，对不对？那个不可能啊，就是这个东西本来就会不见，但我们会怎样？把那个不见的东西硬再抓回来，再加油添醋制造一下，哦，然后呢，加点糖，加一点醋，喜欢什么再加什么。其实它只是一个现象。啊，我们加以剖析，哦，我觉得说是什么什么什么，啊，喜欢自己喜欢的又加一点上去。本来其实只是两个人吵架，如果你其中一个跟你比较要好，你就会挺他。那、你加的话就会加他的，不会加他的，有没有？拢咱家己加料入去哦，好不？那个人好好笑呢，人家只是起一个状态哦，起一个状态值。啊，我们就会自己怎样想象很多，而且会这样无限放大。或许也会这样啊。如果前面一台车开不太好，有些人会直接想，啊，这个可能是女的开的，哎，你又没看，还没查清楚嘞哦，没奇怪，就一个现象而已啊，一个现象。但是我们不会只是停在这个现象，让你加很多东西里面，黑的是那意思，就用过。按这个东西本来就不存在，还要硬加上去，所以清净的念要随时去保持，就是说，你起了没有关系。我起了一个不对的念，不一定是恶哦。我后学讲的不是一定是恶念哦，不是讲我们排狼那种恶念哦，起了一个不清净的念就好。什么叫不清净？就是虚妄的心念。这个物件本来就不应该有的，你还自己绕了一圈，做了一出戏，然后演了一出戏，然后自己无限放大那个东西。你要清清楚楚知道说现在在干嘛。我现在在脑袋搬一部戏，很大一部戏，自己在里面自编自导自演一堆，要很清楚的。清清楚楚明白自己心里面，不是去明白别人，明白别人你不会超生。超越你的生死，不是讲戏体去超生的啦，或许不是在讲这个，
超越你自己的生死。我们过不去的时候就生不如死，有没有？年轻朋友比较没有感觉，年纪越大都知道，人生的痛苦有时候叫做说不出来的痛苦，生不如死。你要怎么样超越这种生死的念头，就是生灭的念头？起一个生，人就活了一次；一个念头灭，就又灭掉一次。这个叫变异生死里面的一个状态，就是我们念头。所以，回归修到最本质，明白自己，修正自己。当你眼睛看出去，没有所谓的看不顺眼，没有所谓的这个事情怎么会这样处理？你没有这些东西的时候，你内心自然就清净。但是事情来要处理，后学讲的就摆烂的那种，不一样的意思哦。事情来一定要去思量，要去处理。但是你怎么样产生一个正确的思量、正确的处理，是你本身之前要先做好功课。我们的思量是什么？正的思量，正的心念。你先有之后，事情来你才会知道什么叫做正确的处理、正确的思考。那个正确的思量、正确的思考是什么？一定要先打破所谓的分别对待，不能有那一种喜好的问题、执着的问题，更不要那一种派别的问题。或许最不喜欢的就是听到有人说，这个宗教去批判另一个宗教，这不对，这是派别的问题。再来是什么？有时候我们做子女的会看不顺眼，不要讲看不顺眼，不认同父母亲的决策，父母亲也会不认同小孩子的决定，有没有？这很正常。但是在这不认同中，你要怎么去处理它？事情一定来了，就是双方就是站的角度不同，不认同，但你怎么去处理它才是重要的。那处理的时候，怎么样让他跟我之间站在同样一个点上，这样才有办法处理啊。站在不同的面向，绝对不要懂。你恭维清楚了，我都坚持我的，你就坚持你的。我们站在不同的点上，不同的立足点，完全没办法处理。但是如果把这两个立足点同样建立在同一个点上的时候，会谈。比如说，为了这个家庭好，我们怎么样去处理这件事？或许不能讲名字哦，在马来西亚处理一对父子之间的关系。父亲没办法谅解孩子的不顺从，你让他不谅解哦。夫妻之间离异，夫妻离婚，太太外遇，小孩一个两个都20几岁了。那这个爸爸修了20几年，也是非常的懂一些仁义礼智信，都懂。但人讲吼，发生伫别人的身上时，拢看较足清楚的；发生伫家己身上时，拢看袂清楚的吼，那很正常。那他就说，跟孩子讲了，如果要继续跟你的生母联络，我们断绝父子关系。他有没有？有没有哈？因为他的前妻就是外遇，就是他认为这就是不对的行为，不可以再跟孩子继续相处，这样会造成孩子观念上的偏差啦，错。那这个前到60几岁了，或许是跟他讲，你断绝父子关系，你讲得很好听，就是说，他是说他不想给孩子负担，他要所谓的让孩子说，他要修到很好，不要让孩子未来还要照顾他哈。但是断绝说你过你们的好，我过我的好就好。我或许就跟他讲了哈，我说你扛得起你们家祖宗8代的那个责任吗？断绝的是你要扛嘛哦，下面都没有啊，不是你要扛。德性这个东西你没有传下去嘛？我说你希望你的孙子未来的孙子
能够孝顺你儿子，重点是你要让你儿子有孝顺你的机会。啊，我以为 N 相同，他的孙子要模仿谁？对不对？我们回归最原本的，这个父亲执着的点只是说怕孩子用这样的方式去掌控小孩子的一个心态。那小孩子卡在中间呢，走这边也不行，走这边不行，造成双方的那个。那后学就是只是跟他讲一件事，就是说，如果你真的你扛得起你们祖宗八代的那个责任的话，那你可以断绝没有关系的哦，一切是你扛的哦。从此的那个升降，祖宗的升降你一个人扛哦。那你没有让孩子有尽孝的机会，你的孙子就没有学习的对象，对不对？一模仿的对象，这小孩生出来之后，小孙子生出来之后，他要看谁？他未来要孝顺谁？他要看谁？就是看这个中间者，这个儿子怎么孝顺他爷爷，这个父亲怎么孝顺他爷爷。所以你说你要修道，要懂得仁义礼智信，你连这一点都做不到，你不用修了。啊，他也非常有度量，60几岁了，还让后学这样子刁他，非常有度量。所以我们在看待事情的时候，后学的意思是说，看待事情的时候，有时候很难全貌去看到他父亲站的角度就是这样，儿子站的角度他也很为难。那我们怎么样让这两者立足在同一个点，都很重要。在人性、佛性上的点就是孝而已。你让他们立足在同一个点，这样才有办法谈，不然永远谈不了。他就是坚持他的，小孩也可以说，小孩两边隐瞒嘛，就不会隐瞒，偷偷去见他妈妈就好了嘛，哦，干嘛告诉他爸爸？这就是我们就是在面对任何一切的那个事项的时候，要看到事项的本质是什么，要看到这个人的本质是什么，而从本质下手，我们才不会被外在的一切转到迷迷糊涂，转到这个像那个里面一直旋转在里面。哦，这是后学看这个定慧品的哦，真的定慧哦，定慧是一体哦，绝对不是分开的。所以内心的笃定的那个能量要先上来。笃定的那个能量就是说，我们自己内心的那一尊佛性的真如本体的能量，你有没有办法笃定下来？真真切切、老老实实的去修。或许讲的好，但真的真真切切、老老实实的，不要骗人，更不要骗自己。到底自己的心性到哪里？到底自己的修为到哪里？到底自己的起心动念是什么？要清楚。你才有一个定力去告诉自己说，我该做什么，不该做什么。不然我们判断出去的叫做社会论。那得判断只用脑袋去判断，不是定慧的那个慧在判断。脑袋告诉我，社会经验告诉我，我人生哲学上告诉我，这样才能走到对。其实有时候不一定哦。是你的心。如果不在一个定态、定止哦，不是静止不动那个定哦，是一种禅定，就是心的一个如如不动的一个心境上，不因为外界的一个引诱跟一个困惑，你产生内心的一个无明，有办法这样定下来，自动产生那个智慧，你才有办法去判断这件事到底该怎么处理。不然我们处理的时候，永远是靠我们脑袋来处理，不是用你的定慧在处理事情。我们的智慧没有产生，拢是用什么？用咱的知识，用咱的经验，经验法则告诉我们这样做会对，但是有时候不一定。有没有？你会踢到铁板的时候，也会有滑铁卢的时候。哎，奇怪，答案怎么会不同？如果我们经验只告诉我们是这样的话，为什么答案会有不同的时候？所以。是在于我们能不能启用自己的智慧去判断，真正的判断跟真正的处理。
是不一样。那也就是说，回归在我们自己，先了解自己，你才有办法去处理事情。处理什么事？不好意思哈，所谓的处理事情，处理的事情唯一就只有一件事，就是你自己的事，没有别人的事。你如果认为别人有事，你真的有问题。若见他人非嘛，是怎样？我非却是主，对不对？他非我不非，我非却是主。如果你会发现别人有问题，不好意思，是你有问题。真的是这样，你发现他有问题，其实是你有问题。你有什么问题要解决？或许要讲是说，他的那个错误或许你没有，但是为什么你会发现他那个错误的那个原子本质是什么？他要回馈给你内心里面你要修正的是什么？或许讲的是这件事哦，不是说啊他赌博我不会赌，还是怎么会说你发现他有问题，就是我没有赌啊，不是讲这个哦，是在讲你发现他有问题，你发现了。他要反射给你学习的是什么？那个起心，那个起来的时候，你第一个念头说：“阿姨那不叫。”你用什么心态来看？第一，轻视、瞧不起吗？还是讲足可怜的？还是讲这一定死性不改？这个里面有功课要学。我们起这个念到底在干嘛？我们为什么会起这样的想法？这个东西就是在修道，修你自己内心里面奇怪。我来看到一个，讲这个人是阮朋友，伊讲伊读脚读到这严重，我心中的想法是啥物？迄个物件，伊是咱的老师，伊丢一个事件给我们内心产生的一个想法是什么？这个东西是我们要克服的功课，跟学习的功课。所以或许讲的话，你发现别人有问题，就是你有问题。要解决，就是你内心里面有一个问题需要去解决，那个问题只有你自己清楚了。你看到这个人，譬如说了，欧璇在马来西亚那边有一个道亲带一个妈妈来要求道，怎么样？一堆人劝他，他就是不求了。已经礼拜这活动了哦，大家轮番讲了2个小时哦，伊就是唔求。每一个人看待这件事情的想法都不一样，绝对无共。伊定讲这个就是无因缘，根基无够，无就是讲业障太重，无就是啥物问题，每个人看出来的事情不同。那你怎么去看待这件事情？就是你要学习的功课是什么？你若认为伊业障重，所以这人救无在了救到。那你起的那个念是这样子的时候，你要学的是什么？我自己有没有业障重讲不听的时候？人讲看别人是想家己嘛，就是说你看到别人有这样问题的时候，不好意思，不是去解决别人的问题了再强调一次，是去解决你内心里面你看到这个现象的时候，我到底该解决我内心的什么问题？或许第一个反应是说，我渡无来，我渡不来，我德性不够，咱无对，没有办法让他感受，这是我们德不够，不能去批判说这应该定起来做到这件的咱错的伊也不能说这样想有绝对的错，他会这样想是他内心里面会有某一个区块是需要他自己去省思，他为什么会起这个想法？我们为什么会起这个想法？这叫反观自照，反过来观察你自己内心的那个状态，你让你的智慧照见出来的时候，你才能够知道说我怎么解决我自己的问题。想讲渡人，其实在渡自己。不是去看一大堆人家的问题，这个人怎么样，小美怎么样，燕王怎么样，美君怎么样，我想了一堆，我好会讲小美就有什么缺点，什么缺点，这些东西为什么不会起一堆？我认为他有缺点，
么我会起了一个心念说，我看到他有缺点，心不习惯，心不清净，我才会看到的东西是这样，感受到的东西是这样。但是我们这个东西不是修行久的人的功课，也不是粗浅人的功课，这就是一辈子修行路上就只有思考，在思索，在存心养性，在修心练性上，就是练这个，修这个，在察觉这个，在检讨这件事，没有检讨别人，千万记住，不是去检讨别人，是检讨为什么我会是这样子想。别人佛是这样想吗？佛是慈悲的、平等的、清净的，他不会有这些念头。他看到的就是一个现象。简单点看，现象中在起念、在加意识、在加什么？我们没有办法停止线，看到就看到了，一直加，一直再上去，再上去，再上去，再上去。这是我们要去注意的。有没有办法先止？知止而后有定，对不对？格物致知嘛，知止，先止住你心念的那个开始意乱起来的那个东西，我先停在那边，知止，你才能定下来，你才能去检视他的智，我们智慧才能检视出来说，我们到底修行上的功力欠缺了什么？是安怎咱的手这个念头起来？是安怎这念头冒出来是这样？这很可怕的，真的很可怕。你如果26时钟一天里面不要观察太久了，3个小时，观察自己3个小时的起心是怎么起来的？这个东西为什么有这个？你可以想看卖，你赶快改变这种。想要去搞这个，都不赖，而且你还不清楚你自己是这样想。所以9点分了，懂这就是或许要讲的真正的无助、无相、无念，要先有定慧的功夫。你真的定慧产生的时候，你真的有慧，你才真的叫定；你真的有定，你才能叫慧。不然我那拢不是叫智慧，那叫做什么？咱家己的意识，咱家己的头脑在判断而已，不是智慧。智慧不是这样，智慧启用的时候没有分别，他不会去分别这个人怎么样，都不会去分别这些事情。